新出身的国民闺女关晓彤，我想大家都认识吧。赛圈里关晓彤被称为京圈格格，不知道称号哪里来的，可能是在给自己营销，不少人都不怎么认可。据悉，关晓彤的姓氏关字在清朝应该写作瓜尔佳氏，满族的八大贵族姓氏之一，只不过后来由于历史的原因，满族都将姓氏改为了汉姓，而瓜尔佳氏则因为崇拜三国英雄关云长，所以统一将姓氏改为了关。爷爷原名关世清，出时后娶一名学成，是丹秦大贾第二代传人，北京琴书创始人，生前曾任北京曲艺家协会主席、中国曲艺家协会理事。关晓彤出生于北京市的一个艺术世家，祖父关学曾是北京琴书大师，父亲关绍成是影视演员。由于家庭文化的熏陶，他从小也热爱艺术。20岁的他就已经参演了多部电视剧，4岁出演了《烟海沉浮》，开启了演艺生涯。2005年，因为在陈凯歌导演的电影《无极》中饰演小青城而成名。关晓彤的妈妈是个话剧演员，自从嫁给关晓彤的父亲关绍曾之后，就渐渐地淡出了舞台，开始全心全意抵挡一位贤内助。而爸爸关绍曾是一名影视演员，1978年进了北京军区的空政话剧团，1985年转业和北京儿童艺术剧院，演过《下岗了》《别趴下》等一系列话剧，现在以演电视剧为主。关晓彤长大了。近日，一则关于关晓彤恋爱的消息爆出来了，那就是男友鹿晗在某最新节目的采访里谈论自己为何要公布和关晓彤恋爱的原因。在采访中，他提及到公布与关晓彤恋情的原因有两个：一，遵守当初跟粉丝的承诺，谈恋爱的话会跟粉丝们说的；二，不想谈个恋爱都偷偷摸摸的，太累了。某节目主持人：其实你公布恋情也是为了遵守对粉丝的承诺，当初为什么会做谈恋爱就公开的承诺呢？鹿晗：他们那阶段老说我有私生子，老说我隐婚了，其实就是想故意打听一下，哎，你喜欢的类型是什么，然后媒体写出来，上网再对一下类型，随便说一女明星，然后就会说，哎，就是她，全是这个。其实这都还好，主要是狗仔老追，想要不公布，那你谈恋爱多累啊，天天就跟做贼一样。我们俩今天见面，分开走，我去这吃饭，包个包间，我先进去，过会儿你再进来，走的时候我先走，然后你再走，还得四处看周围有没有人在偷拍，然后被拍到就傻了，这就不叫谈恋爱了吗？这样多难受啊。可能有些人想隐瞒，因为他们觉得我不能说大实话，不过明星们作为公众人物，自己的一举一动都要被窥视，几乎没什么隐私，谈个恋爱是不容易，不仅会被 diss， 甚至事业也会受到影响，这也算是当明星的一种代价吧。既然选择了，就要有接受这种现实的准备。不过还是希望大众能给明星们一个私人空间，多关注他们的作品，少关注他们的私生活。看来当明星也真是累啊，谈个恋爱也是那么的不容易了。祝本文图集来自于网络。